大家好，欢迎您观看韩梅视角，我是韩梅。今天是2020年12月7日，星期一。我这个视频呢，想跟大家聊一下这个台湾问题。这两天呢，台湾驻日本办事处的代表谢长廷急火火地跑回台湾，要求这个蔡英文呢，尽快考虑开禁日本福岛的核辐射海产品的这个问题。说是呢，如果不开禁的话呢，日本就不会考虑让台湾加入 TPP。希望蔡英文政府呢赶紧考虑这个。这件事情呢，在台湾引起来了很大的一个反响。那我这个视频呢，就想跟大家讨论一下，蔡英文为了摆脱中国大陆所推出来的向南、向美、向日这三个这个三项的政策。他这三个政策呢，一一落空。好，现在呢，我就一一的跟大家来讨论一下。那我们就知道呢，中国大陆一直呢都是希望祖国能够统一，希望台湾能够回归的。而且呢，中国大陆是不希望动武的，就希望能够和平统一。所以呢，长期以来都是最劲大的努力来会台的，从经济上、从贸易上会台。希望台湾呢能够分享到中国大陆发展的红利，从而呢收复台湾人民以及台湾政府的人心，大家能够和和气气的回归祖国，统一祖国。但是呢，民进党在国民党执政的时候呢，就极力的捣乱，使得服贸协议没有得以签订。那民进党夺得政权以后呢，更是全方位的搞台独，从政治、历史、文化、意识形态全方位的去中国化。那为了摆脱经济上和贸易上对中国大陆的依赖呢，还推出来了一个向南方的政策。向南方呢，就是摆脱中国，向台湾南边的这些国家来发展贸易。那他的这个意图呢，现在就被这个 RCEP 的签订给完全打破了，破的是粉粉碎，一点希望都没有了。那他现在呢，不仅是南方，而且呢，他被 RCEP 这15个国家团团包围在中间。从地域上来说呢，完全是处于一个劣势，这种被包围的状态，到最后一定会窒息而死。那这是蔡英文所打出来的向南的这个政策的彻底破产。那蔡英文呢，长期以来就抱紧美国的大腿，他就希望呢和美国之间能够签订双边的自由贸易协议。但是和美国之间签订着自由贸易协议呢，台湾是一点劲儿都使不上，完全是靠着美国对台湾的一个施舍。可是美国现在呢？就连正眼瞧都不瞧台湾，不管台湾做什么样的努力，美国方面呢就是不吐口。相反，美国因为台湾的这些需求而卡准了台湾的命脉。那2018年伊始的时候呢，在美国和中国进行贸易谈判之前，美国呢就要求台湾和美国之间签署了一个25年的天然气供应协议，未来的25年当中，台湾必须得使用美国的天然气。那这个大单签订之后，蔡英文政府呢，就连双边贸易协议的一个影儿都没有看到。那我们还知道，蔡英文上台以后，就在川普执政这期间，甚至呢，就在2020年这一年。美国呢，连连的向台湾出售武器。一个小小的台湾，从美国购买的武器，差不多使台湾成为美国最大的一个客户。那台湾在购买武器的这个当中呢，基本上是非常非常被动的，基本上是美国呢给你多少，你就得接着多少，要价多少，你就得接着多少。台湾简直就成了美国在军售方面的一个提款机了，但是即便如此，台湾仍然是没有看到希望和美国之间进行贸易谈判的任何一点曙光。
那蔡英文政府在2020年底的时候呢，再一次在美猪美牛方面做了非常大的让步，可以说呢是180度的大转弯儿。因为之前民进党没有上台的时候呢，反对这个美猪美牛，民进党叫的是最欢的。但是呢，民进党上台以后，为了取悦于美国，竟然是考虑开放美猪美牛，以至于现在呢，把美猪美牛这个讨论的问题，把它变成了现实。那这段时间以来，台湾的老百姓以及台湾的那些养猪公司、养猪大户们，不断地进行抗议。那就在上周的时候呢，台湾立法会里面竟然大打出手，其中猪大油、猪大肠就成了这个大打出手的武器。猪大油、猪大肠是满天飞呀，每个人身上都抹上了猪大油、猪大肠，非常的热闹。但是呢，即便是这样，也挡不住蔡英文政府要给台湾人民喂食这个含有瘦肉精的猪肉的步伐。蔡英文说呀，尽管是进口这些猪肉，但是你们也有选择呀，你们可以选择买那些不含瘦肉精的当地的猪肉啊。但是我觉得他这个呢，简直就是骗鬼的。你想想看呀。这些猪肉的商家，他们现在在抗议，他们所抗议的就是进口了猪肉以后，对他们市场分掉一部分，他们不再能够独享台湾本地的市场，而进来了一个强有力的对手。他们所考虑的，我认为并不是什么老百姓的健康问题。一旦这些含有瘦肉精的猪肉进来以后，他们本地的这些猪肉商们，他们一定会提高价格。他们会打出来说，我们这些是不含毒的猪肉，会提高他们的价格，从而来保证他们的利润。那到那时候，老百姓他们还有选择的权利吗？对不对？这就牵扯到钱呀。那你原本吃的那些没有毒的猪肉涨价了，而你的工资都不会涨啊。你的工资不会因为这个而涨啊，那你如何能够承担得了涨了价之后的你原本在吃的猪肉呢？那如果你买不起那个没有毒的本地的猪肉，那你就只能买这些进口的猪肉了。所以蔡英文说的，说你们可以选择，这个纯粹是骗鬼的。好，现在又回来了一个问题，就是你放开了美牛美猪。现在美国能跟你谈这个贸易协议吗？仍然是不会的。而且呢，美国现在是面临着两个政权更替的时候。Joe Biden 呢已经表示了，他上台以后呢会主要的 focus 就是着重于国内的事务。第一重大的事情呢就是抗议，他暂时不会跟任何人来谈这个双边贸易的问题，就连中国的也不会再谈了。你还更何况台湾呢？所以他向美的这个呢也破产了。那他现在呢就还有最后一个，就是向日本了。他现在呢很想参加的就是这个 TPP，TPP 呢就是跨太平洋贸易伙伴协议。那在这个协议里面，现在来说呢，一共有11个国家，那就包括太平洋西海岸的墨西哥、加拿大还有秘鲁。以及太平洋东海岸的日本、韩国，还有中间的越南、菲律宾、马来西亚、印度尼西亚，以及南边的澳大利亚和新西兰。如果台湾能够加入到 TPP 的话，那等于说就消除了 RCEP 对它的包围的作用。但是现在它能够加入到 TPP 吗？现在谢长廷呢，急火火的就跑回了，要求蔡英文呢开放进口日本福岛这个核辐射之后的努海产品，因为日本呢福岛在2011年的大地震之后，因为它核电站的泄漏问题，造成了它当地农产品和海产品的这个核辐射，这个危害呢是相当大的。
很多国家呢都禁止了从福岛地区进口这个农产品和海产品，而近几年呢，日本在不断的给台湾以压力，希望呢台湾能够解禁。那谢长廷跑出来呢，就是为这事儿。那谢长廷跑回来，也引起了台湾本地这两天的强烈的一个反响。大家就说，你谢长廷到底是我们的驻日代表呢，还是日本的驻日代表呢？这个驻呢，是驻扎的驻呢，还是帮助的助呢？台湾的毒猪问题还没有解决，现在又来了一个毒鱼问题。如果民进党开放了对日本的这个核毒化的产品的话，那无异于呢给台湾人为了毒猪肉又为了毒食品。但是话又说回来了，如果他开放了对日本的这个毒食品的进口的话，日本会让它加入到 TPP 里面吗？我认为它恐怕也是竹篮打水一场空。因为中国现在也要加入这个 TPP，中国大陆和台湾省同时要加入这个 TPP，日本会接受谁？这个答案恐怕是现成的。摆在台湾面前的其实只有一条路，而且是一个光明大道，那就是回归祖国，完成统一大业。但是顽固的民进党政府，顽固的蔡英文。恐怕是不撞南墙不回头，不撞个头破血流是不会回头的。好，我这个视频呢就跟您说到这里，感谢您的收看，下次再见。